哇老诶，西北货家，今天哦，我要介绍一家水晶包。我上网看哦，他们有100多年的历史嘞，哦，然后还是祖传3代哦，到底有多给靠？我们去看一下就知道。来，Let's go。那边是那个很出名的3楼海鲜园，然后对面是那个很出名的红豆饼，然后记住这个屋子的造型就在这里面啦。郑辉也有来过，滴滴呀呀是上老人院，会多少个口味哦？6种口味：芒光虾米、韭菜虾米、芋泥、金瓜芋泥、紫薯泥豆沙。这边哦有卖这种藕泥，价钱在这边。这就是我刚才打包回来的100年水晶包啊！哦，你看哦，满满的，还是金瓜掺那个藕泥的哦，软软糯糯样，芒光口味的，哇，的那虾米哦，一整个这样子哦。来，这个是它配的那个辣椒酱 ，OK， 我们来吃一下看的辣椒。好吃，韭菜的、芋头的、金瓜、排骨、芋泥，看它的那个很浓哦，这个我只弄烧一下子罢了。不会讲很甜，哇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这样吃下去真的是爽啊！它的那个芋泥哦，绵绵顺滑，入口即化，带有一些浓浓的那个芋香，真的是一口接一口啊！好吃。